好了，今天给大家录一下那个《生化奇兵三》啊。画质是默认的，然后帧数的话100多帧。这个帧数还是比我上大学时候那个笔记本的帧数高很多的。好吧，屁都没有。其实这个游戏我已经通关了，但是我都忘了，然后好久没玩过了。哇，好惨！不要吃我们。哦，对了，我们可以上一下这个机器啊。还得按顺序来啊。我去，当时玩这个感觉还是蛮震撼的，就是我同学当时特别喜欢这个赛博朋克风格，我就是不太喜欢这种朋克的风格吧，反正他特别喜欢，他特别喜欢哥特。不过我就不是那么爱了。然后腾的就飞上去了。生化奇兵一和二是下水啊，生化奇兵三，呵呵，生化奇兵三是上天啊，这是真的上天。这个城市还是很美的啊，云上的城市，很漂亮。而且这个帧数，我靠，150啊！这个游戏的优化感觉好好呀。这个帧数是真的高啊！不错不错，加油时间也快啊，几秒钟。这个歌声也挺漂亮，挺美的。
他这个美术真的是挺牛批的，虽然这个画面有些卡通吧，但是这个感觉确实是不错。也不怎么降啊，80多。天堂，呵呵。但你看，真的很美啊。我去，哎，我感觉失去意识了，这个老头好坏。我去，好大一个飞行啊！我去。还是会有掉帧啊，这个场景比较大。不过能达到这个帧数已经很不错了。感觉这个音乐还真的是不错啊！哎，我为什么还觉得当年这个游戏垃圾呢？哎，感觉自己真的是当年的鉴赏水平不够啊！这个游戏真的不错，真的不错。妈的，逗我吗？
走。应该不是这条路吧？感觉这条路没什么别的地儿可以走了，应该不是这条路，那就应该是别的地方。往前走走看吗？那这个帧数啊，还真的是蛮不错的，100多帧、40帧以上吧。有时候虽然会掉一些帧嘛。搜索垃圾桶，哎，垃圾桶在哪？在这儿。哎，都是空的，1块钱。他指77号是咱们不要抽奖啊。但是咱们不抽是不可能的，因为咱们不抽奖的话是没有办法继续进行这个故事的。感觉还是挺不错的。他们俩其实就是在船上那两个人啊。感觉这个游戏就是特别的诡异啊，又很荒诞。See about that. I feel what.
看看，我们必须得看完这个才能走。Sorry, no sale. Silly, there's never a charge for the raffle. You've been sleeping under a rock? 77. That's a lucky number. I'll be rooting for you. Bring me the bowl! Is that not the prettiest young white girl in all of Colombia? All right then. The winner is number 77! Over here, he's the winner! Number 77, come and claim your prize! First throw!这个还是挺带感的。哎，这东西还蛮好用的。枪的手感啊，都不错。Oh no，那好了，那视频就录在这儿了。